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赵世界什么都聊。今天还是要延续整个图形思考训练的部分，今天来讲讲基础训练2，全面掌握具体的内容。那一样，一开始我们先来简化思维来讲讲第二个秘诀，如何来掌握整个结构。那么结构是什么？简单来说，大家有没有这样的一种经历书桌啦、房间啦，乱七八糟的时候，不知道东西放在哪里，这是我们常会碰到的。包含在整个房间没有被整理过的状态下，我们就没有办法很快速的找到自己想要的。但是呢，如果经过自己好好整理，不仅可以找到东西很方便，而且甚至可以拜托别人帮自己找东西，因为你整个结构都是很清晰。那什么是结构？如果我们用人体来打一个比方的话，那么结构就是支撑整个身体的骨架，所以我们可以使用树状图来使整个结构能够更加的形体化一点。那么就跟整理房间一样，整个信息能够让我们知道什么信息放在什么地方，这样的话我们更容易可以发现有没有遗漏的矛盾的或者有没有问题可以改善的地方。那我们还是用这个 SMART 比较快速，我们 SMART 来整理一下，来尝试一下怎么来整理我们常需要整理。比如说我们可以我先拿一个食物来做比喻吧，好吧 ？OK， 那么我们拿食物来做比喻的话，我们假设把这个食物分为2大类，一个叫蔬菜 ，OK， 那么另外一个大类我们先叫水果吧，好吧？那我们就不要去弄太多类了那么蔬菜里面我们也很清楚，蔬菜里面有什么比如说胡萝卜，它属于蔬菜吧？这是属于蔬菜，对不对？那比如说卷心菜，叫高丽菜吧，好吧？高丽菜，高丽菜它也是属于这个菜类的，对不对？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那水果呢？大家应该都知道吧？水果，比如说桃子，对不对？就讲到桃子，就让我想到桃太郎这同学已经厌烦了桃太郎的这个比喻。好，没关系，就桃子吧。葡萄，喝无葡特奥桃，葡萄，不知道算不算？哎，葡萄。好，那这样的话，我们是不是很快速的就可以把它理清，对不对？整个食物链的这个分类。那我们再假设用其他的，我们还是用这个比较典型的商务的做，比如说我们还是一样董事局我们还是把它当成是一个这个架构来表达那可能董事下会有 A 公司、A 子公司有 B 子公司，对不对？那甚至我们还有 C 公司，对吧？那么 A 公司旗下可能会有不同的部门，这个我们之前有讲过，说有业务部、业务部门，对不对？还有财务部，对吧？变成高利贷部门。好，那可能还有技术部，对吧？假设这3大类都有，那一样的，今天可能还是按这个方法来做一下OK，那你会发现这个结构是不是很方便呢？那这整个结构图就出来了，快速的这就是所谓的结构了。我们在前面7大图形有讲到过的这状图的。那当然，除此以外，还有很多地方会用到这个树状图，这个是以结构为主的。当然，也可以来分析判断一个说销售额吧。来判断销售额的时候，也可以这样来做，比如说商品的单价啦，或者是说销售数量啦，可以这样来做吧，可以吧？或者是说批发的数量，然后或者是批发单价等等，那你就可以在底下做更多的这个判断。
那这就是所谓的树状图，简单吧？这样的话，你是不是很快速就可以看到这样子一个结构图，明显就。那当然，如果只是想提高整个商品单价，那么采取捆绑销售可能会比较有效，等等之类的分析你都可以做。那如果只是想提高单销售数量的话，那打折可能这样我们可以一目了然的看到我们所需要去处置的一些形象化的事物，可以让我们很快速的来掌握整个结构，对不对？那当然，我们也可以有不同的练习，可以做出更多的。好，那比如说我们在整个方案当中，我们可能会有很多不同的模板呐、会有很多不同的东西可以去把它整理。那我们今天来做一个比较复杂的，把这个先跳过去，增加一个空白页哈。这边来增加一个空白页，我们来整理一下。来增加一个空白页啊，比如说我们现在有很多的信息是需要整理的啊，我们有这个文档要整理一些文档的时候，这边会有那个公司的项目书。OK， 当然我们也会有方案，不同方案会出来，我可能会有可以加个 A 吧，A 变一分。B 公司的方案书，B 公司的项目书，是吧？那可能会有把它分开哈。那可能我们会有 A 公司的报价书，对，那我们会有 A 公司的订单吧，好吧，单，那我们会有 A 公司的合约，会有 A 公司的相关方案的来多很多。假设我们有东西关于 A 公司类的，对不对？挪到边上来，以方案方案类的。那当然，我们也会有 B 公司的，不一定只有一家 A 公司，会有 B 公司。B 公司，哎，那当然我们可能也会有跟他没有关系的哈，跟这两家公司没有关系的一些方案类的，对不对？假设说我们会有发一个过来，会有一些模板、项目书，会有项目书的模板。当然，我们可能会有报价单的模板，会有订单模板。那我们会有合约模板，会有一些相关的素材模板。发现，好，那我们再来给它做分类。好啦，这是不是都出来了？那可能我们还会有其他东西啊，对不对？还有一个乱七八糟的东西，都有自己公司里面内部的公司介绍，那会用到的，很乱的。对，那当然我们也会有不同公司的什么价的一些东西。老师这里都是只是做比喻，我们的竞争对手的相关分析资料，会有竞争对手的一些分析资料。那我们有这么多东西怎么办？那么在整个方案当中，同时存在着 A 公司跟 B 公司的文件的时候，这样是不是就不够清晰？需要再进一步的去整理。所以我们可以把不属于 A 公司跟 B 公司的文件放在参考组的，等下来建一个组，那我们把这个建成一个组。那么在公司介绍跟竞争对手的这个分析资料当中，那不属于这两大类的时候，可以放到其他组。那你可以自己有自己的方式来建一些组别出来，可以把它规划成一个版。那现在我们就可以把它整理成一张图。
那我们现在假设开始来整理这个树状，放到边上去，这样的话就不会来影响大家哈。那现在我们一样用 Smart 来建一个状图，这个简单的来这样的来做，这样可以便于你快速知道。那假设我们现在要做的第一个是树状图，我们现在捋清楚啊，因为我们要把总结内容的一些条目放在最前面嘛，比如这总结是我们的电脑桌面，对吧？这是我们的电脑的一个桌面啊。那么整个桌面当中，我们就开始要分类了哦，对不对？好，第一个我们来分什么类呢？比如说方案类啊，方案类，方案的。那么第二个是什么？第二个可能就是模板类，对吧？那第三个就我们刚刚讲的跟 A 公司有关系的 A 公司有关系的类，就是跟 B 公司有关系的一个类，一个 file 档，就是建档类的，啊。好，那现在这个都有了，对吧？有了以后，我们现在开始在往里面塞东西了哦。比如说这个项目书 A 公司项目书应该放在哪里？A 公司应该放在哪里？放在 A 公司的这个目录下，对不对？那我们把它放到这个。那跟 A 公司有关系的报价书呢，一样，我们可以放到这个 A 公司的报价书里面，跟 A 公司有关系的类，依然往下哈，是 A 公司的合约，一样我们还是放到这里。这跟 A 公司有关系的，把它归类到这个 A 公司里面，删掉了，就是被我们粘贴复制到这个 file 档里面。然后现在还有这么多没有整理，对不对？放过来。好啦，这些都已经分完了哈。分完以后，我们现在来分跟 B 公司有关系的，跟 B 公司有关系，降一级，让它进到它的 file 档里面，把这个整个快一点，改成 B。好，那这些文件也就视同于我们在桌面上已经被我们放到我们分类好的这个 file 档里面，件夹里、档案夹里啊。啊，是不是还有这么多东西还没有分类，对不对？那我们就接着来分，好吧？好，比如说这个项目模板书，我们应该放到哪里？可以放到模板里面，对不对？这些我们都可以把它放到模板，降一级，让它进入到这个 file 档里面。这是一个订单模板，这个合约的模板，这些是一些素材的模板。会发现它已经分类都分出来了，好了，这是标个颜，换一下颜，换一个色的。好，那我们从这里就可以看到这个所有的部分都在这。好，那么关于公司介绍呢，我们可以先把它放到关于这个方案里面，然后竞争对手的一些分析资料，我们放到相当于其他的概念嘛。啊，那你这样的话，是不是各位就可以很快速的看到我们刚才这么乱的东西被我们整理成，可以很快速的就看到说你它整理。那我们换一个方式，所以我们把它换成这种结构，有没有看到？也可以。那你也可以把它换成这种结构，它有很多可以选择。Art 里面可以把它变成深挖图，也可以。只要你自己看得懂，只要你自己看得懂，比较关键。那这样的话，是不是整个电脑的桌面就会被我们整理的非常的整齐，对不对？这就是整理状图的。那比如说，我们也可以把各种商品，刚才我们做练习，
边上。那这个练习的图表你就可以看到。那我们再做第二个这个练习，假设说我们把不同的商品，现在有很多商品，对不对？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一样，按照刚才的方式，一个一个模块组的把它先单列出来？单列出来以后呢，我们就可以怎么样进行分组？所以第一个你要先分模块啊，比如说把刚才这个什么手机壳，假设啊，就可以画一个图，先画一个块，先把它画出来。哎，茶巾，这是最近比较流行，我们也可以把它先画出来。用这种不同方法把它画出来，画出来以后，哦，那请各位你再去练习一下，按照老师刚才教过的方法，好去练习一下，它进行分组，哦，找出内容相关的这个条目分组，然后当然你自己要去思考一下要怎么来分组，哦，你要怎么来分组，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说这个手机壳它是属于什么？哎，可能山西数码3。哦，比如说这个茶经是什么？养乐多又是什么？王子面又是什么？科学面又是什么？哦，蔬菜沙又属于什么类？山羊摩托属于什么？啊，BMW 又属于什么？等等之类的，你先把它规划出来，然后进行分组，按照老师刚刚讲的这个状图，你去分析试试看，然后可以把一些剩余的这个科目啊，把它变成是其他的啊，比较乱的，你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其他的，哇，然后整个把它整理出像这样的树状图，哇，这就是你们的作业。啊，那当然你也可以用啊，也可以用这个跟纸画。我会建议你们经常就买一些空白纸、A4 纸，或者是或者不要的纸来练习，经常做这样的一个练习，对你来讲就会有相当大的帮助。哇，那你要把它这个要寻找这个共同点有几个窍门，再教教你们。所以当你在分组的时候，一定要找到各个条目的，就你各个品类的这种。那当然，你有时候会很轻松找到，都可能不知道怎么下手的时候，你可以试试看哈。首先第一个，老师给你们做一些建议哈，让你们把这个记下。首先第一个，给你们一些方法，好不好？放大哈。好，我们把它放到33的这个大小。第一个切入点，你可以找相同的词语，这个是第一个特点啊，这个你可以尝试一下哈。那么第二个呢，你可以找同一个组别的或者同一个柜台的，你把它当成柜台，你可能会好理解。一个类别的相同类别，对吧？可以这样来做一个事物哈，类别。第三个，你可以找比较类似的功能比较类似的这种功能也可以，或者你可以依照外观来做，比如说同类外观也可以，可以当成你的一个思路来进行，可以当成一个可以当成一个你的本来做哈。那这样的话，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来总结一下整个树状图要怎么样来熟悉使用。首先第一个，老师还是用流程图的方法来画啊，这样可能你会学起来会快一点。用这个吧。假设这个是图片，对，一个比较这个吧，好吧。好，第一步我们要先分模块。先把每一个单品、每一个单词、每一个单文件，你先分模块分出来。有点像的 File 档里面有很混乱的文件夹、文件一样，很乱，对不对？第二个，我们要分组，分出组别来。那么第三个，把它整理成树状图。那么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模组是第一个是不是零零散散的，画出来。
画这样子吧，这个方法来画。老师来画一个概述图给你看一下，好吧？比如说，什么叫做分模块？我们刚刚在建立那个前面的那个电脑文件夹的时候，是不是有讲到这个？首先，你先把每一个东西先找出来，对吧？先把每一个东西先把它单一的列出，分成模块，对吧？是不是很乱哈？没有整理过的模块啊，好几个模块哈。我们刚刚要分类食物的时候，有蔬菜啊，有萝卜啦，有这个苹果啦，有葡萄啦，你把它先分成模块吧，先不要管它，像你桌面上的这种乱七八糟文件一样，先把它分成模块。然后呢，再来你再开始去把它分组。那我们先拉一个组，这个是开头，然后我们可以开始分组。这我们把这样子分。那老师在画箭头，OK，那你可以按照这样子把它分组分出来。这是一个示意图哈，画了一个类似这样子啦，这样的一块一块的组呢，分完以后，你再把它整理成这样的一个树状图过来哈，类似大概就这样的一个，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啊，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整理成你的这个状图出来了，对。那其实你要理解它，其实很简单，就是把比较难以分类的把它归为其他类就好。这老师的方法你可以尝试看看。我实在找不到它的类了，我就把它先放到其他里面去。找时间有跟它类似的，在建组的时候，你再把它划过。好了，当然单一的一个品项也可以划为一个类别，因为没有，其实确实没有其他东西啊。那你可以把它画成一个，这是 OK 的，没有问题。然后你一定要确保每一个条目都有相应的分，会没有分类，它每个一定会有分类的，哪怕它只有一个，你也可以把它作为一个。好，那给你们的功课就是去练习怎么画树状图，把一些你常见的一些事物去做分类，你可以尝试看看。比如说你的工作任务来做分配啦，或者收件箱里面的这个 email 啦，桌面上的东西啦，冰箱里的东西啦，喜欢的电影啊、书啊、漫画啊，什么什么都可以，你把自己花时间去整理一下，好不好？你自己可以花时间去试试看，尝试一下，好不好？那这里呢，老师要跟大家来讲讲一个怎么用画图来做提问哦。我们刚刚讲的是用画图来整理东西，我们现在可以用画图来做一个提问。比如说，现在我们假设收到了上级的一个命令哦，那么希望我们从收到某某公司的这个报价单以后啊，去跟其他公司比较一下，最后再去跟你的科长去商量一下，再下订单。但是因为时间比较紧迫，所以只做了笔记，你来没有办法详细的跟这个上级去，你的上级领导去做一些细节的确认的时候，但是你虽然只有理解了一个大概的意思，但关键点却很模糊的时候怎么办？所以你以后要重新看笔记的时候就会非常郁闷啊，看不懂。这时候你就可以把它尝试整理成一个图形来尝试做一个图形画图来画一下刚刚这个题目大家都知道了我再来重新画一下。说我们可以有一个，我们还是用 Smart 好了，先把流程先画出来。老师的习惯先教你画流程。说第一个步骤一，刚刚是不是有提到关于这个报价的事情？步骤一，比如说报价，对吧？这是第一个步骤。好，那第二个步骤是什么？步骤二，较。刚才提到一个比较，对不对？OK，那么看第三个步骤三，步骤三是这个要跟我们的科长要去商量确定，对吧？商讨定。
来步骤4是提到这个下单的事情，下 order 的事情。好了，那这个流程图出来以后呢，我们怎么来做刚才的那个自我问呢？简单哈。首先我们来判断第一个是报价，对不对？那我们要想一想啊，报价有哪些因素会产生报价的一些情况，是我们要关注的啊，对不对？来做。第一个，那我们要考虑什么呢？首先，有强迫症，对对吧？他做到完美不可。好，这样的话就不会影响使用了啊。比如说报价，那我们要考虑啊，什么东西要报价？是数量，还有什么？数量是多少？还有就是交货日期。我们要知道货期吧，就生产的这个交货期要知道吧，对吧 ？OK， 这是第一个我们要了解的东西。那第二个我们要了解什么？跟谁下单嘛？谁去下订单嘛？对吧？公司。好，这是我们刚刚的一个自我问的部分哈，就为了快速的去记忆它的时候，可以拿纸笔画它了，方便哈。好，那我们先把这个整个 copy 过来，浪费大家时间。那么比较，那我们要去考虑啊，跟谁去比较吧，和谁去比较吧，和谁比较？就我们要先问一下这个问题，这里就打一个问号，这个提问的一个过程，打一个问号，跟领导去商讨，对。好，那么再往下一步，我们就去考虑了。好啦，跟科长的商讨的要点是什么？我们要提出什么要点啊？说要点是什么？对，好，可以让科长做主吗？可以的话，我们是不是就比较轻松了？对，那我们的这个对象是谁？科长啊，科长啊，现在打了科长，我们就叫科长好了。那这样是不是整个流程就出来？其实，在这个图当中，我们有没有发现有好几个问号，对不对？这就是我们感到比较郁闷的原因哈。可以把这张图拿给上司看看，让上司来回答对应的这个问号里面的 content 内容哈。这样的话就可以很迅速明确原本模糊的，因为我们刚听完领导讲完，前后不到2分钟，你要去确认那么多事物没办法，那你可以用画图的方法，按照这个方法画一个图出来之后，然后不知道你就打不知道，就打问号，这样你是不是就会很快速的去了解里面原本模糊的一些内容？那当然，回答问题的人也只需要去填空，这边有2个问号，那请老板回答这2个问号，3个问号，4个问号，5个问号，6个问号，啊，就可以请你的这个领导来给你回复这几个填空题就好了，这样子起来就变得比较轻松了。那可能有的人不想把留有问号的图片给别人看，但是如果是以这种提问为目的的哈，即使保留一些问号，其实没有关系啦，对吧？其实也没有任何关系，好吧？好，那这个部分呢，就是教大家树状图的可以做这个整理跟总结结构以外，你其实也可以用来做这种提问的方式来做回答哈。你就经常也可以问问自己啊，或者是别人交办的一些事务的时候，他会忘记，在聊的过程当中，你是不是快速就可以这样把它画不好？那么今天的基础训练2，整个结构的认识加上这个画图提问的部分，你一定要去复习。课程就讲到这里啊，记得按赞、分享、订阅，然后开启你的小铃。我们下期课程再见，好吧？还有几个训练结束完以后，我们开始要讲一些关于 VR 的一些事物了，好吧？拜拜。